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Dr. 许，他是宿醉的学长 Andy。台湾人打呼，西洋人也打呼，打呼又不呼吸，恐怖哦，恐怖到了极点哦。以下内容很可怕，请做好心理准备。你以为睡眠呼吸中止症不治疗，只是睡不饱，白天打打哈欠而已吗 ？No， 它跟你的身体的器官的健康息息相关。我们都知道，呼吸中止症一次至少暂停呼吸10秒，甚至更久。对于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甚至1分钟可以发生1次的呼吸中止，一个晚上可以高达300-400次的睡眠呼吸中止，进而造成300-400次的缺氧情形。我们都知道，氧气是我们人类赖以生存的重要元素。长期的慢性缺氧会造成器官的慢性受伤以及发炎。在心血管方面，这样的伤害会造成高血压、心律不整，严重的话甚至心肌梗塞，甚至进而发生猝死。不过不用担心，猝死发生的几率其实并不高，它主要发生在一些重度的呼吸中止症病患，而且你又不加以就医。而心血管以外，在脑血管方面的影响，就会容易让病人起床的时候会头晕、头痛，甚至会脑中风或早期的失智。在新陈代谢也有影响哦，它会造成我们容易有脂肪肝，甚至发生糖尿病的风险。在近几年闻来色变的年代中，也陆续有报道指出，睡眠呼吸中止症不治疗会增加罹癌的几率哦。对于那些已经确定有癌症的病患，也会大大提高他的死亡率。这些都不是都市传说，而是发生在你我周遭的事情哦。那如果当我们被诊断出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时候，该怎么治疗呢？我们先来分享一些治疗的大方向。第一，过重的人必须要减重。这个减重不是只减2-3公斤，而是至少减掉体重的10%。举例而言，一个100公斤的病患，至少要减到90公斤，可能才会对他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有明显的改善。第二，就是需要规律的运动。运动除了会瘦身以外，就算我们体重没有下降，研究也发现对我们的呼吸中止症一样有改善的效用。第三，我们就是要侧睡。大部分的患者侧睡的姿势会比平躺睡减缓许多他呼吸中止症的情况。第四，我们就是要避免睡前喝酒，因为喝酒会让我们的呼吸道更放松，更放松就会呼吸中止的更严重。第五，就是要避免吃安眠药，因为安眠药跟酒精一样，会让我们的呼吸中止症更加的严重哦。然后我们会针对严重程度及不同的原因而有所不同的治疗。若是鼻子过敏、夜间鼻塞的轻度病患，我们常可以透过良好的鼻子治疗，像是使用鼻喷剂或是一个鼻子的小手术，便可达到不错的治疗效果。而中度甚至重度的呼吸中止症病患，则会建议睡觉的时候使用正压呼吸器，当作优先考虑的首选治疗哦。如果你能戴整晚睡觉，保证你不会再呼吸中止，只是你愿不愿意和戴不戴的习惯而已。但一样米养百样人，有人想戴呼吸器却戴不住，该怎么办呢？其实这群病人有一部分是因为夜间鼻塞并没有得到控制，导致使用呼吸器的时候觉得不舒服、不舒适。若我们能给他一些鼻喷剂，好好的治疗夜间鼻塞，也许他在尝试呼吸器的使用的时候，就会觉得舒适，能够接受咯。当然，还是有一群病人这样子还是没有办法接受，那我们该怎么办呢？ A 计划不行，就只好进行 B 计划和 C 计划咯。B 计划为口腔矫正装置，也是我们俗称的止鼾牙套，它可以作为轻度或中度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替代治疗。那如果 A、B 计划都行不通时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只好选择较具侵入性的 C 计划，就是接受上呼吸道的手术。手术包含了悬雍垂2咽整形术、扁条线摘除手术、鼻中隔整形术、下鼻甲部分切除术、正颌手术。重度呼吸中止症的病患常为多重原因所导致，所以如果你选择的是手术治疗，通常单一手术是没有办法治愈的。所以如果要手术治疗，至少要接受2种或2种以上的手术。而实行这样2种以上的手术，成功率是多少呢？大概只有70%左右。这个也就是为什么重度呼吸中止症的病患，他的治疗首选不是手术咯。近年来，大家对自身的健康越来越重视，越来越多人上健身房，规律的运动，帮自己或家人安排全身健康检查，至少占你人生1/4时间。睡眠时的健康，你注意到了吗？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是你的安眠医师，他是还在宿醉的学长 Andy， 我们下次见。学长辛苦了，学长你还好吗？
你还是早点回家休息吧，我先走喽。